能简单平安，这叫做福啊。只是常常会跟大家说是无常，尽管在福中享福的人，也要时常呢自我生命的提醒，今天平安，不知明天事。生命的精神的道理在呼吸间，所以说来我们能好好的把呼吸啦，用心顾好，这呢是很重要。但是价值呢？价值，我们能呼吸顺畅，那我就是要做什么呢？所以佛陀还要教导我们，人生人间目的就是走入人间，这叫做人生人间。人与人之间呐，我们有这样的生命的时间，我在人与人的空间里，我们要重视呢人间，人跟人的这个中间里，有他，有你，有我，我在你与他的中间，我们到底要如何彼此之间能和和和，一旦合睦，能和合心呐？你我合心呐？还有他，我们的共同合，这叫做众，众啊，大众一心，我们一口，你的口中，他的口中，我的口中，三口，三口叫做众口，这种众口提升了人品典范。你一我三个众合合起来，三口合合啦，提升人品典范，我们可以走入人间，口口说好话，这叫做教义。所以几听好话啦，恁听，恁在团，这口口相传，所传的是好话，人人说好话，传好话，这样的教义人间，我们来闻佛陀说法，叫闻啊，去思考，好好的想，是叫做闻思，还要修。要修什么呢？修菩萨道，走在菩萨道上，我们不断铺路开道，我们不断的呢来找复招啦，这种
传法，这闻法、说法、传法，所以一个弟弟团，一个人团五十，五十个人在每个人在团五十，那不断的五单位、双位、三位，这数字啦，不断不断增加，一二十，十二百，百二千，千二万，万。万万数啦！我讲的，你讲的，伊去讲，这叫做品，三个口。那说好话，这种好话传法，那就是弘法。弘法最大力，一旦弘法啦，这都是呢。最有利人间，就是有利人间，造福人群。所以，大家人听经，就是听，爱了解，了解就爱讲，讲给别人听，佮了解，你了解，伊了解，我了解，共同造福人间。这都是呢，咱大家人爱用的功夫啦。传好法，做好事，这样的人间，哪不是乐呢？所以讲哦，快乐的人生，快乐祝福的人生，那不就是天人吗？天人够不够？还不够，还要超越天人，行菩萨道，不请自私。看看这个国家真苦，确实呢，看他们的精神啊，很快乐的。这就是心，画一个线，这个线的头前是外口，这条线的内底就是工厂，大家人爱照规矩，做好整齐，鞋啊脱落来。志工看到人来啦，脱鞋啊啦，伊都爱赶紧去摆鞋，一箱一箱摆好伊整齐。人伫内底听话。坐好一整齐，讲话的人呐、啊，说如是我闻，师父安尼讲，所以呢，我说话，每一句话说出去，我内心感恩，因为我还可以声音说出去，我眼睛还可以看到。这几千里路，上万里路，那么遥远的弟子们，他们闻法如规律，我哪不欢喜呢？所以我欢喜，我感恩，所以菩萨，我时时都是呢在感恩法喜中，自己说法，自己欢喜，这样，你想，我不就是呢，很有福吗？所以呢，我时时一个心念，要多造福啊，感恩事多，菩萨们期待人人。不管在任何一个国家，每一回我坐在这里，都会跟我说，现在已经全球多少国家同时闻法，也有在半夜凌晨现在在听法，实在是感觉
我这一生知足啦，感恩啦，所以呢，我尊重啦，闻法者啦，就是菩萨空中熏法，那不就是菩萨吗？感恩，期待，期待人人造福人间，福上加福，那就是福慧双修。